金黄这一期来开非常火热的一个反派角色托雷基亚，这次开的是变身眼镜，里面呢还包含一个怪兽光剑、暗夜毒牙，不过需要与我们之前开过的铠甲火花变身器来联动哦。这是日版的。它与金黄之前拆过的令家还有赛罗的眼镜都不同，它可以折叠。喇叭声，安装电池的地方。这个按钮是它的变身音效按钮，顶部有一个按钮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它可以瞬间弹开。卡扣呢就是这个地方啊，它就只有一句展开的音效。是不是听下来非常的简洁呀？光效这些都没有，音效也特别的少，而且呀，它还不能与光卓联动。暗夜毒牙光剑是有紫色涂装的呀，还有黑色一点。再加火花开机。都听完了呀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这个托雷基亚眼镜，我看在海鲜市场全套带盒价格是150多、170多都有啊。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值不值这个价？好了，别忘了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